大家好，我是小珍，我今年40岁，我从事服务业。止鼾手术我已经做了半年了。当初会来想做这个止鼾手术，是因为我觉得打呼声让我很困扰，尤其是因为我先生觉得我的打呼声影响到他的睡眠。然后他甚至觉得说他旁边睡的是一个男人，所以我觉得很受伤。但是我觉得开完之后啊，效果应该还不错，就是起码睡在旁边的人不会说打呼很大声，影响到他们的睡眠。我觉得手术之前啊，像出去玩、跟朋友一起睡觉，或者是工作午休的时候，我觉得压力很大，因为有时候可能会想说自己打呼影响到他们。你要不要我们就睡下？是在一次机会下，大家约有时间的话，我们就是去宜兰玩了。我们就去宜兰泡汤，泡汤，泡完了就小酌了一下，打牌。结果云珍就第一个就先躺了，我们两个就吓到了，怎么有一种声音出来？我是睡在他旁边的那一位，对呀。像什么声音？我感受记了。哎呀，人家不是说打呼要摇一下吗？就摇他一下，一下下了，好，停了一下，再继续打呼。蛮困扰的，因为就是出去玩啊，你就会顾虑到旁边，有时候你就不敢太早睡。对啊，你就会想要说旁边的人先睡了之后自己再睡。那上次是因为喝醉了，没办法。我开完刀之后，28年假有跟朋友去东部玩。那睡在我旁边的朋友就觉得说，我的打呼声有改善，他没有被我影响到睡眠。那像我以前睡觉的时候，都有时候半夜呼吸中止会自己被自己的吓醒。但是我觉得开完刀之后，我可以觉到天亮，而且醒来我的精神状态也很好，所以我觉得整体上还是改善很多。所以你自己睡觉真的有改？有啦，睡眠品质真的比较好。今天是打鼾的问题吗？那有被老公抱怨吗？对啊，他就觉得睡觉旁边是睡了一个男人，所以会有这种困扰哈。我们打鼾的主要原因主要是呼吸道阻力啦，因为我们呼吸道从牙齿到肺部是42公分的一个长度，我们想象它是一个42公分的长笛，那长笛如果它宽度越宽，声音就比较小，越窄流速越大，它簧片弹跳的频率就高，就会变得比较响亮。所以重点是在呼吸道阻力，包括鼻子的鼻甲有没有肥厚，舌头是不是比较厚，以及舌根部以及这个口咽的悬雍垂、软腭、扁桃腺是不是让这边都变得比较狭窄。另外体重也是一个考虑的因素，因为咽喉还是有一些脂肪组织，所以体重过重也会让咽喉变得比较狭窄。那因为我们鼻子的部分之前处理过，目前都保持得很良好，所以鼻子阻力是没问题。所以我们重点大概就是放在二咽的这个消融的部分。那刚刚看到我们的悬雍垂比较长，所以要帮它稍微截短一点，然后接着用射频黏去把我们的这个软腭去给它收缩起来。那收缩起来，这边的空间就会变大，来减少打呼。整体上，我觉得教主医美让我觉得很舒服，除了他们服务人员都很亲切，然后医师的技术也很好，然后整个环境也都很棒。那我觉得真的是很推荐大家来教主医美。